前方，只见十五阵上有光芒不断的凸起，就像是雨后春笋一般，然后洞内的巨大石块仿佛遇上磁铁一般，从四面八方飞了，联合在一起，以极快的速度凝聚成了一个十五兵。可惜的是，这十五兵只有大斗师巅峰的战力，研究时间还是太短了，否则这十五兵的战力至少能够达到一星斗灵。感受这十五兵的战力，顾仲生惋惜道，虽然顾仲生天赋异禀，可最终也只能勉强凝练出两个十五兵，而对面的地魔鼠却有七只。杀！顾仲生手指一点，磅礴的灵魂力好似两条线一般连接在十五兵身上，然后通过灵魂力的消耗去控制两个十五兵。那两个十五兵立马晃悠着沉重的步伐，对着那些地魔鼠杀去。斗阵师与炼药师相差不多，在控制上极其考验灵魂力的强弱，若是十五兵再多一些，顾仲生控制起来也很难。双方的交战立马开始，地魔鼠速度快，撕咬力强，十五兵速度慢，但是力量恐怖，地魔鼠能够依靠速度获得优势，然后狠狠咬向十五兵，但是十五兵太硬了，他们怎么也咬不死。而十五兵虽然速度慢，但是耐打，而且石棒上力量奇大，一旦被砸中，地魔鼠必死无疑。眼看自己的子民被十五兵拦住，那鼠王不断地靠近顾仲生，显然是准备亲自动手，杀掉这个来犯的人类小子。顾仲生布置十五阵，也只是拦住那些凡人的地魔鼠而已，他知道鼠王还需要自己亲手解决。那鼠王又是一声尖叫，他的牙齿足有手指那么长，浑身鳞片闪烁光芒，防御力极强，后肢非常粗壮，定能爆发极快的速度。先杀一只四阶魔兽，看看金色令牌长什么样。顾仲生紧紧握住星刃，眼中有着极强的兴趣。只见鼠王刹那出击，庞大的体型完全不影响他极致的速度。顾仲生只感觉黑暗中一股强风袭来，常人定然极难在黑暗中挡住这一击，但顾仲生却可以依靠灵魂力辨别。星刃猛然往前一劈，直直劈在鼠王的身上，又是一阵火花四溅，顾仲生被震退了好几步，那鼠王却越战越勇，再次袭来。金焰火，顾仲生知道单靠星刃是无法给鼠王造成伤害的，瞬间将金焰火抹在星刃上，再次一刀。面对顾仲生的星刃，那鼠王竟不似之前那般横冲直撞，而是识趣地选择躲避。见鼠王躲避，顾仲生刀锋一转，手腕猛然一沉，星刃一下子砍在鼠王身上，金焰火复古燃烧，鼠王吃痛，突然浑身一震，竟震出一股斗气，将火焰扑灭。被金焰火焚烧吃痛后，鼠王愤怒地吼叫，若是会说话，肯定是一顿辱骂。鼠王再次发出一种奇怪的声音，像是一种命令。在鼠王一声令下，洞穴内的地魔鼠突然立起上半身，好似人类一般站立，然后尖锐的牙齿疯狂地上下敲击，发出一种类似磨牙的声音。顾仲生知道这是地魔鼠独有的技能鼠音波，令人头皮发麻的声音传来，实质的音波好似水波纹一般蔓延开来。后面的王哲和木欢等人立马惨叫起来，他们抱着自己的头满地打滚，如同头颅中被刺进了一枚钢针一般。凝住心神，以斗气封闭耳朵，顾仲生对着王哲等人喊了一声，可几人完全听不到，他们已经被鼠音波彻底侵袭，疼痛无比。除了顾仲生以及两个没有思想的十五兵外，其余人即使无法抵御这股鼠音波，直接失去了战斗力。想要打断鼠音波，还是得不断的攻击。顾仲生灵魂力开始暴涌，控制两个十五兵开始攻击其他的地魔鼠。伴随着地魔鼠被十五兵纠缠，鼠音波一下子弱了不少，同时间
顾仲生看向蜀王，擒贼先擒王，这一战拖不得，拖得越久越是不利。那蜀王有着五星斗灵的战力，顾仲生以三星斗灵巅峰的实力加上一个地阶斗技，想要灭杀应该不难。地阶斗技蜗牛星陨杀，顾仲生的斗气疯狂凝结，星刃举过头顶，一头黑色的魔牛不停地凝聚，来自地阶斗技的恐怖波动弥漫整个洞穴。蜀王感受到顾仲生的强烈波动，面色出现人性化的惊惧，不断后退。不等蜀王反应过来，顾仲生已经一刀劈来，破！一头黑色魔牛就好似天上掉落的陨石，汹涌奔来，撞毁任何挡在眼前的事物。蜀王不敢忽视，他的身体好似河豚一般膨胀，同时一股股黑气涌出，在身前凝聚出一面黑色的盾牌，同时蜀王身上的铠甲好似鱼鳃一般紧紧闭合，严丝合缝，形成最强防御。魔鼠盾散发吸力，一下子将所有的地魔鼠吸了过来，那些地魔鼠的身体瞬间被搅碎，然后化作一丝丝精纯的力量，填充魔鼠盾的坚韧程度。这一幕着实残忍，靠着绞杀同伴来增强魔鼠盾。也是这一刻，魔牛星陨杀终于冲来，那闪烁着寒芒的黑角一下子便撞在魔鼠盾上，那种来自魔牛一族的气息似乎对蜀王有着天生的压制力。魔鼠盾仅仅是挡了一瞬便被破开，然后魔牛直接冲撞在蜀王的身上，蜀王瞬间飞了出去，他身上的鳞片铠甲被撞开了一大片，血液直流，身体在空中倒飞，最终狠狠撞在洞壁上，一阵剧烈的摇晃，洞穴仿佛要塌陷一般。在一阵轰隆隆的震动中，那蜀王果然是一口老血喷出，身体躺在地上不停颤抖。他实在想不到一个三星斗灵巅峰的人类小子竟可以打败自己。顾仲生一步一步靠近，居高临下地看着他，举起星刃便要杀他。这时蜀王的眼中充满了人性化的恳求，仿佛让顾仲生不要杀他。后面的何木欢忽然说道，哎，顾仲生，留着他还有用。顾仲生星刃一顿，回头看了一眼何木欢。何木欢解释道，我们接下来要上山登顶，上山必会经过湿地山林，那里面黑雾十分浓郁，即便灵魂力也穿透不过去，我们肯定会迷失在那里，但他可以带我们穿过那里，他认识路。顾仲生眼中带着怀疑看向蜀王，那蜀王竟然点了点头，他虽然不会说人言却能够听懂。王者也补充道，地魔鼠的数量极多，几乎任何地方都有他们的身影，关于湿地山林的路线，这蜀王应该最清楚了。顾仲生对着蜀王道，我知道你听得懂人言，你只要能够带我们穿过湿地山林，我便放过你。蜀王急忙不断点头，生怕顾仲生反悔。看着蜀王，顾仲生思虑了一下，这样还不够，还需要一点东西让我信任你。突然间顾仲生一掌拍在蜀王的脖子上，蜀王惨叫，他感觉有一股火焰顺着自己的脖子进入了体内，眼中带着不解和愤怒看向顾仲生。顾仲生平静道，这是一丝经验火，你若是敢耍什么手段，我心神一动，你便会被火焰烧毁五脏六腑，死无葬身之地。当然，只要你带我们安全走过湿地山林，我便会将经验火取出，到时你便可以走了。蜀王眼中露出阴狠的神色，不过瞬间消失，然后眼中尽是讨好。顾仲生这才收起星刃，然后拿出一枚丹药吞入腹中，恢复着消耗的斗气，同时他开始搜刮战场，死去的地魔鼠身上都有白色令牌，一块当十块。同时顾仲生也将蜀王身上那金色的令牌给取了下来。同一时间，玄灵山的上空光幕中，顾仲生名字后的令牌数量
瞬间增加到了282块，远远甩掉宋天歌。什么？直接增加了180块？顾众生得到了3级灵盘，而且还缴获许多2级灵盘。唯有击杀4阶魔兽才能得到3级灵盘，这顾众生是怎么做到的？他不是三星斗灵吗？4阶魔兽也分强弱，兴许他击杀的是一只3星斗灵左右的魔兽呢。众人微微点头，只有如此解释才可接受。洞穴内，顾众生将令牌全部收入囊中，地魔鼠以及鼠王都是他解决的，自然不会将令牌分给众人。王者等人自然不敢索要，若非顾众生，他们早已成为鼠王的腹中餐了，捡到一条小命已是万幸。走吧，该出去了。顾众生朝着洞穴外走，鼠王紧紧跟随在身后。他如今伤势严重，虽然愤恨顾众生，却不敢造次。王哲三人以及何木欢也是强撑着身子，一步一步地走向洞穴外。不多时，前方出现光亮。顾众生刚刚踏出洞口，一道破风声下来，他反应极快，原地一个腾空，然后双脚一蹬洞壁，身体立马弹飞出去好几米。可后来跟上来的鼠王就没那么幸运了，那暗箭本来是冲着顾众生而来，但因为顾众生动作太快，遭殃的变成了后面的鼠王。鼠王疼得满地打滚，愤怒地看向前方，只见赵峰带着2个新生缓缓出现。看着赵峰，顾众生脸色有些不悦，眼中尽是杀气。他最讨厌的就是搞偷袭，若是正面叫嚣，他不会如此生气。赵峰，后方出来的王哲以及何木欢等人看着出现的赵峰，诧异地问道，你来这里干什么？赵峰环抱双臂，轻蔑地看着众人，自然是感谢你们。何木欢摸不着头脑，感谢我们？感谢什么？赵峰轻笑道，感谢你们帮我收集令牌啊。众人这才反应过来，王哲倒退一步，你要抢我们的令牌？何木欢咬着嘴唇，你这卑鄙小人，自己有手有脚不去杀地魔鼠，等我们杀完了才出来捡漏。赵峰哈哈一笑，自己动手多麻烦呀，由你们动手，我们来坐收渔翁，岂不美哉？只怕你没这个命。就在赵峰春风得意时，不远处的顾众生终于是发话了。赵峰看向顾众生，沉声道，说实话，这几人中只有你能够让我重视，其他人不过废狗而已。顾众生冷笑道，2星斗灵也敢如此狂妄？赵峰狠狠咬牙，顾众生，与鼠王一战，斗气消耗不小吧？顾众生皱眉，这小子原来一直在算计自己。我赵峰与你这一战不可避免，唯有踏着你的尸体，我才能迈向更高的舞台。我不会给你任何恢复斗气的机会，你没有任何机会赢我。说着，赵峰忽然掠向顾众生，手中长刀绕着手腕旋转。今日不仅要你的令牌，还要你的命。看着袭去的赵峰，何木欢美眸中尽是担心。这赵峰足足有2星斗灵的实力，而且还不是他的真正实力。在新生之中，除了宋天歌和顾众生外，几乎无人压得住赵峰。而现在顾众生状态有损，对付赵峰恐怕吃力。鼠王拔出身上的暗箭，阴冷地看着两人，只希望两人都把对方打死。场中袭来的赵峰长刀猛劈，势大力沉。顾众生眉眼一沉，新刃猛然一记上挑，双方来了一次力量的正面对碰。刚一触碰，赵峰便感觉手掌被震得发痛，心中惊讶顾众生的力量之强。这时候顾众生另一只手忽然袭来，一拳轰来，又快又狠。赵峰大惊，左臂挡在胸前，赵峰直接被一拳轰飞了去，看上去根本不是顾众生的对手。
关镇的众人也是大吃一惊，没想到如此状态的顾仲生依旧这么强，被一拳轰飞。赵峰不仅没有生气，反而哈哈大笑。好你个顾仲生，果然够强，看样子我必须用点底牌了。哼，玄阶终极斗技浑元之法破竹。赵峰的体内不断传来竹节爆炸的声音，每次爆炸都会让他的修为气势陡然升高。顷刻间，赵峰的境界已经突破二星斗灵，然后是三星斗灵、四星斗灵，只是来到四星斗灵中期才堪堪停下。感受着全新的力量，赵峰癫狂大笑。顾仲生，即便你是三星斗灵又如何？你拿什么和我斗？顾仲生轻叹了一口气，魔兽不会斗技，智力不高，即便蜀王那般堪比五星斗灵也好对付，而赵峰不一样，他即便只有四星斗灵的战力，但还是有斗技和智力加成，更难对付。不过，也只是更难对付而已。